来笑边。当时刀下红泥来出世，可怜夫妻官司面上破天机，虽命红泥一定爱死，为是一粒的苏州刺，奔到昆仑何家庄，未来三更富有命，不惊不是天性，如今我命了如彼彩霞，将惊送出去宫廷。上帝唯一的旨意，幸福吉祥只需要一句话。你讲的是事实，无唔对。好，父王，袂吧？伊生仔写字体，迄条囡仔咧伫我身上，我无可能跟伊什么关系，我是你亲生囝啊！红玲，别紧张，来哟、哦。连卡彩霞来处，彩霞来了，多连彩处。不用，我问你，总比是为女子的苦忍的大。已经成为前辈公，我袂问你，当初你送我囝离开，哪里红泥呢？红泥在哪里？王妃放心，小卒真大汉，就是他哦。不，不可能！你在乱讲什么？我是我妈亲生囝，国民，偏偏那是王妃的囝儿，你别乱讲。父王，对不对？你赶紧对伊讲。我是你的亲生子，我不可能是你的子，你讲啊！红玲，你什么想？可怜，你是和我有些意思吗？红玲，你也不要就这金沙讲红妃，你的父王就是金沙讲的讲，当初这些代志就是我将你抱走的，你是有爹的，你是个亲生子。不要了，你死！不要了，你死！我的心呀，我的心呀，我的心呀，你今天是要死？情天天你啊！
为什么你们骗我？为什么？